最近一直忙啊，没怎么拍视频啊。今天呢，收到一个山西的网友寄过来的一个板子啊，我们来修一下看。故障现象呢就是内机运行啊，外风机转一会儿就停，压缩机不启动啊。主板上的红黄灯交替闪烁，侧的一部分电阻都正常，要我给它修一下，然后来拍个视频。这个我们先把它拆开来看一下啊。这个板子拆开了啊，像这种问题呢，我们可以根据这个网友描述的这个现象，我们可以大致判断一下啊。他描述的就是说，风机启动了，而且呢不是报16啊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一般的这个三大件是不会坏的啊。三大件损坏的话，它会报16的啊。它没有说报16的话呢，这个三大件应该就没坏啊，我们就不去测量了。然后呢，我们直接来上电。上电首先来测这个运放的啊，1714角就是这个相连流检测压缩机位置检测的这3个电压，要么是1.6伏啊，要么是2.5伏啊，这个应该是1.6伏啊，这个是有一个5伏变3.3伏的这个芯片在这里啊，我们直接来上电。好，现在这个板子呢都接好了啊，压缩机也接上了啊，我们来试一下它这个故障。好，我们可以看检测仪上面啊，已经读到这个信息啊，说明这个通信是没有问题的啊。我们直接制冷啊，看这个压缩机能不能运行。我们发现这个压缩机运行了啊，正常的啊。那么我们让它运转一会儿看啊是什么情况。好，现在突然压缩机停止了啊，压缩机不转了。然后这边报了一个故障啊 ，HC PFC 保护啊。那么我们现在就来维修一下这个 PFC 这个检测电路的这一块的问题啊。很多人呢可能没有图纸的，就不知道这个 PFC 检测电路啊它是怎样工作的啊。首先呢，它这里有一个限流电阻啊，就是这个检流电阻、电流检测电阻，然后检测电流信号呢通过这几个电阻把它送到啊，大家可以跑一下线路。它送的是这个运放，然后这个运放呢进行这个运算比较之后呢，把它送到这个 CPU， 然后 CPU 来确定是否启动这个保护电路啊。如果没有图纸的朋友呢，大家可以通过这个线路啊，就给它跑一下线路能知道啊。但是我们经常修这个格力的，我们知道啊，这个芯片它的第一角就是它是双运放嘛，就是2904，第一角输出高电平。第7角是另外一个运放的输出角，也是高电平啊。那么我们现在可以围绕这个来测量一下。好，我们再次开机啊，我们来测量一下这个第一角啊，我们测一下第一角和第7角的这个电压啊。我们首先测第一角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啊，它是高电平啊，正常应该是高电平啊。我们再测一下第7角。第7角也是高电平，那么它还会报这个 PFC 故障啊，有可能是这个压缩机没有运行，我们等会儿来运行一下看。好，现在我们压缩机又运行了一会儿又停了啊，我们再来测一下这个电压是不是出现故障的时候它不正常啊。我们首先测第一角还是3.6伏高电平，第7角3.2伏啊，也是没问题的啊。像这种情况呢，我们还有一个问题要考虑啊，就是说我们这个信号这一块通过这个运放计算之后呢是正确的，但是这个运放呢它送到单片机啊，它有一个电阻，有可能是那个电阻有问题，它没有把这个信号正确的信号送到这个主控，就是主控和这个运放呢它之间断了联系啊。我们来找一下这个电阻。好，刚刚我又跑了一下线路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啊，它这个第7角的信号啊是送到这里。看到没有啊？送到这里，然后这里有一个470欧的电阻是送到这个主控啊。我们来测一下这个470欧的电阻，这是第7角的信号。好，我们实测470欧啊，很正常。那么我们再看一下第一角，它的这个第一角的信号啊，它是有这个有这个线，我测了一下是走到这里啊，看到没有啊？然后经过一个680欧的电阻送到这个主控芯片啊，这是一个681，我们来测一下这个681的这个电阻啊有没有损坏。
好，你看我们测这个680度的电阻啊，就已经开路了啊。再路测是9点几兆啊，那就是坏了嘛。那么现在问题就找到了啊，我们直接把这个680的电阻换掉之后再来测试。好，我们现在这个旧电阻已经测下来了这里啊，刚才测量了一下，确实是开路了啊。我们再测一下我换上去的这个电阻啊，我们就直接再路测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啊，实测是675欧啊，那么就正常了啊。我们再来进行测试。好，现在我们通上电脑啊，压缩机在运转啊，我们运转个几分钟看一下看啊。现在压缩机的这个速度也是升上来的啊，是很正常的。好，现在压缩机运行了大概有5分钟了啊，现在是一直没有报故障啊，频率在46啊，非常的正常啊。好，那么这个板子就修好了啊。